主料：白菜30克，带皮五花肉1块，辅料：红辣椒、生抽、盐、香菜。准备时间：10分钟内。制作时间：10分钟内。锅内放水，少量盐，放入肉，开火煮10分钟到肉能加透。煮好的肉切片，白菜切条，辣椒葱花切好，锅内放油，爆香辣椒和葱，加入切好的肉，炒至肉微卷，倒入白菜，加盐、生抽及适量水微炖，加适量香菜，没出锅巴。烹饪技巧：肉要煮至能加透二，如果能吃辣，再加点蒜香豆瓣酱更好吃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